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耳根创作、头陀渊、小桃红为您播讲的一念永恒，后期制作平海林风，第1019集，魁族的气息。那是一双左眼为金，右目水晶的双目，那是一双没有了曾经纯真目光的双眼，那更是一双在睁开后让天地色变、让世界颤抖的同时，也蕴含无尽恨意的眼睛。在白小春睁开眼的刹那，整个下三城的废墟顿时掀起无法形容的风暴，这风暴直接就将整个下三城全部笼罩，扩散四方的同时也直接升起，从葵皇城内骤然爆发。这波动之强，让这片世界内所有人都心生狂震。通天道上，在与天尊的厮杀中，此刻伤势已经极为严重，似随时可以陨落，可还在坚持的血族感受到了从蛮荒传来的这股世界的波动后，他的笑声沙哑，扩散四方。通天老贼，你感受到了吗？天尊本就铁青的面色，此刻难看到了极致，他的呼吸急促，猛地抬头遥望蛮荒葵皇城的方向，口中似从牙缝内挤出了三个字：白小纯。葵皇城中巨鬼王身体巨震，面色狂变，猛地低头，目中带着无法置信，似比之前察觉守灵人死亡还要震撼。不仅是他如此，灵林王、九幽王以及斗圣王三人都是吸了口气，目中带着不可思议，齐齐地看向大地。大天师同样这般，以他的定力，这一刻也都忍不住失声惊呼：这气息！天地轰鸣，随着波动的崛起，灰色的正在死亡的苍穹都掀起了磅礴的漩涡，似乎整个世界在这即将死亡中也都用最后的力气发出了生命中最后的欢呼。通天大陆四脉源头半身老祖以及那两个通天岛的神位此刻神色大变，六人的心中在这一瞬竟有强烈到极限的不安，控制不住地扩散开来，最终竟化作了恐惧。尤其是星空老祖，他的神色变化比所有人都强烈，他低头死死地看着大地，心神掀起覆天大浪，实在是这气息强悍的让体内修为都颤抖的同时，也让他感受到了熟悉。白小纯，在这众人都骇然的同时，皇宫内的葵皇也都猛地睁开眼，目中带着震撼，他的感受比其他人还要清晰。他首先感受到的是在这大地深处此刻随着波动传来的似血脉同源的气息，甚至对方的血脉之强竟超越了自己，在这葵皇看来是不可能的事情，但偏偏就在他的眼前发生了。巨石震动中，葵皇城大地深处那无尽的风暴内盘膝打坐的白小纯，在睁开双眼后，他没有立刻起身，而是缓缓地深深地吸了口气。这一口气吸来，他体内的不死长生功瞬间完成了最后的融合，在他的身体内融会贯通，如同修炼而来，在没有了丝毫隐患与滞涩后，肉身半神巅峰，修为半神初期，结合在一起形成的气息透着古老与沧桑，形成的气势让这整个世界似乎在他面前也都心甘情愿地低头。那是一种
仿佛成为了世界之主的感觉，那是一种似乎获得了整个世界认同的感受。一个念头就可让众生低头，一道目光就可让山河幻化。这种强悍，白小纯从来没体会过，可如今他的心中却没有喜悦，有的只是苦涩复杂中带着的沉重。如果换来这种强悍的代价，是要牺牲杜凌飞，牺牲白好，牺牲这片世界无数的生命，白小纯绝不会选择。可守灵人已经帮他进行了抉择，对于暗中推动这一切却牺牲了所有成全自己的守灵人，白小纯有恩也有恨，交错在一起，心中复杂无尽。他感恩，感恩守灵人的救命，感恩守灵人给予的造化，可感恩不代表能无视白浩的死亡，忘记杜凌飞的哭泣。所以他也有恨，恨自己的无力，恨守灵人为了所谓的使命去推动这一切的发生。可恨不代表他忘记了救命之恩，忘记了造化之恩，最终也只能是理不清了，只有深深的复杂与苦涩。但对于那亲手塑造这一切的通天道人，白小纯的恨强烈无比，已然滔天。他感受到了这片天地随着守灵人的陨落正在走入死亡，怕是用不了太久世界就会枯萎，到了那个时候，这片世界内的一切众生都将与世界一起陪葬。他感受到了在那通天岛上此刻正在进行的绝世之战，也感受到了葵皇城内岌岌可危的局势。都死了，天尊，你为什么还活着？白小纯沉默半晌后猛地抬头，声音轰然爆发，超越天雷在这整个世界都轰然炸开。他身上的气势更是在这一瞬不断的崛起，在这惊天动地的爆发下，他的身体也缓缓地从盘膝中直接站了起来。随着战气，大地如同地龙翻滚，葵皇城内外的双方修士全部牺牲空白，骇然中已经不再彼此出手，而是呼吸滞住，各自后退，似乎有一种来自本能的恐惧与敬畏在这一刹那控制不住的升起。无论什么修为，哪怕是半神也都如此。大地的嗡嗡震动中，白小春的身体向前一步走出，在他脚步落下的刹那，他的身影已经消失在了下三城内，出现时赫然在了葵皇城的半空中。他的出现立刻就让天空的漩涡发出了更为强烈的轰鸣巨响，让这整个世界在变成了灰色中似回光返照般绽放出五彩光芒，这光芒以白小纯为中心照耀八方，这五彩之光笼罩世纪，战场上所有双方修士无不心神与脑海同时传出滔天的轰鸣声。他的气息粗重地看着天空上白小纯的身影，他们的修为在这一刻为之颤抖，他们的灵魂也都不稳，似在每一个人的灵魂深处都于这一瞬升起了在他们的血脉中代代传承下来的某种意志。那是对于一代葵皇的敬畏。皇宫内，这一代葵皇此刻颤抖中，他的双目内透出强烈的光芒，他的反应比其他人要强烈太多。此刻看着白小纯，他看到的不再是曾经的身影，而是仿佛看到了一代葵皇。葵族，那种来自血脉内的敬畏与狂热，让这一代的葵皇竟直接升空而起，在半空中向着白小纯直接跪下。他虽在大天师的压制下成为了傀儡，
可就算是大天师也都无法让他去跪拜。这片世界能有资格让他去跪拜的，之前没有守灵人，而现在只有白小纯。魁司道，拜见魁祖。随着魁皇的跪拜，一道道身影陆续升空，每一个都是魁皇血脉的子嗣，此刻全部狂热中齐齐拜见。那声声呼唤化作的音浪散开八方后，魁皇城内所有魂修、所有天后、所有天宫，此刻都循着来自灵魂深处的敬畏，纷纷向着白小纯跪拜下来。拜见魁祖，拜见魁祖。随着众人的狂热嘶吼，巨鬼王等人还有通天大陆的六位半神都神情强烈变化，哪怕他们是半神强者，可如今还是在那灵魂中的颤栗面前，目中露出骇然。尤其是冥冥中烙印在灵魂深处的，似乎在这片世界诞生时，在所有生命出现时就留下的久远印记，仿佛在急促地告诉他们，眼前的白小纯就是他们的皇。来自白小纯身上的血脉之力让他们心中升起无限的敬畏，而来自白小纯身上的威压更是让他们压力之大前所未有。巨鬼王深吸口气，作为半神，他第一个向着白小纯深深一拜，拜见魁祖。随后是灵鳞王、九幽王乃至斗圣王，最后是大天师，他的目中带着感慨，有着更深的敬畏，低头一拜。相比于巨鬼王等人，通天大陆的六位老祖压力更大，他们的意志此刻颤抖无比，一方面是天尊给他们长久以来的威严，一方面则是灵魂深处传递出的敬畏，使得六人全身在这一瞬间就被汗水浸透。他们的挣扎没有持续太久，随着站在天空上的白小纯目光的扫来，他的目光落在六人身上，好似能穿透灵魂，顿时就在六人的心神中掀起了足以撼动他们命运的滔天大浪。轰鸣中，包括星空老祖在内的六人瞬间低头向着白小纯恭敬一拜。随着他们的拜见，战场上所有的通天大陆的修士都循着灵魂中的印记全部跪拜下来，声浪滔天，传遍整个蛮荒。拜见魁祖，目光所至皆是敬拜，这种荣耀是曾经的白小纯梦寐以求之事，可如今当一切真正的出现在眼前时，此刻的白小纯却没有丝毫喜悦，他默默地看着向自己跪拜的众人。许久之后，白小纯缓缓抬起了头，看向了通天道的方向，在看去的刹那，他的目中瞬间就赤色一片，更有滔天的杀机与煞气蓦然爆发。他没有理会四周众人，身体一晃之下，好似踏着天地，形成了一道让半神也都颤抖的风暴，直奔通天道的方向。轰鸣巨响也都压不住此刻前行中从白小纯口中传出的回荡所有人耳边的带着无尽仇恨与疯狂的嘶吼，天尊，为什么你还不死？本集已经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请您多多点赞评论，喜欢请订阅此专辑，转发到朋友圈，谢谢。